春天虽想起，春天虽想起江南，唐诗里的江南。九岁时采桑叶于其中，捉蜻蜓于其中，可以从吉隆港回去的江南。小肚的江南，苏小小的江南。春天虽想起江南，虽想起多莲的湖，多灵的湖，多螃蟹的湖，多湖的江南。吴王和赵王的小战场，那场战争是够美的。逃了西施，失踪了范蠡，失踪在酒旗招展的从松江飞三小时就到的乾隆皇帝的江南。春天虽想起遍地垂柳的江南，想起太湖滨一渔港，想起那么多的表妹走在柳堤，我只能取其中的一朵。走过柳堤，那许多的表妹就那么依然老了，任意老了。在江南，喷射云三小时的江南，即使见面，他们也不会陪我，陪我去采莲，陪我去采菱。即使见面，见面在江南，在江南的杏花雨村，借问酒家何处？何处有我的母亲？复活节不复活的是我的母亲，一个江南小女孩变成的母亲。清明节，母亲在喊我，在圆通寺喊我，在海峡这边喊我，在海峡那边喊喊。在江南，在江南，多寺的江南，多亭的江南，多方丈的江南啊，松声里的江南。站在吉隆港，想回也回不去的多燕子的江南啊。